大家好，欢迎来到 SK 投资空间，我是 S。这个礼拜相信大家的 portfolio 都不是很好收，因为最近有这个战事的关系，所以很多国家的股市都开始重挫下来。可以看到纳斯达克跌了超过8%，然后 S&P 500也跌了差不多6%。但马来西亚的股市似乎好像一股清流，才下跌了1点多%。但是我们的小盘股就不同讲了，小盘股就下跌了非常多，下跌了接近4点多%。所以很多人的小盘股最近应该都有在 cut loss 的状态。但是如果论板块而言，我们马来西亚的科技股跟随了美国大科技的步伐，下跌了接近5.8%。所以最近的回调让非常多人都是非常难受的。从我们的观点看来，我们认为战争并不可怕，但是这一些战争有没有导致到我们投资逻辑的改变呢？还是有没有导致到我们的大盘有一个结构性的风险？这一个才是我们投资者要去注意的事情。全球股市的回调是由于这个伊朗以及以色列的战争开始的。从14号那天，伊朗就以报复行动来攻击这个以色列，并警告以色列不要反击。所以当时主流的观点是认为，如果你真的要攻打你的敌人，就不会事先去告诉敌人，或者事先去警告敌人，一定是趁敌人毫无防备的时候去攻打他。但是伊朗的举动似乎想要以色列准备一下，然后让这个战争的规模不要再扩大，好让这一个伊朗对他们自己的国民有所交代。而且以色列的老大哥美国也警告以色列千万不要去反击。但是全世界都没有想到，仅仅过了几天，以色列就宣布报复袭击伊朗。但是现在主流的观点却变得更加不同了，因为伊朗曾经有对以色列警示过，如果他们敢袭击伊朗的话，他们将会展开更严重的报复行动。所以这一个地方就是让全世界都看到不明白的事情，因为大家都知道以色列开始对伊朗的领土发动袭击了，但是这个伊朗的官员却表示他们没有受到任何外部的攻击。所以从这一件事情看来，我们可以知道这个伊朗的国家呢，其实是不想要把这一个事情搞大的。而且今年是美国的选举年，美国也不想被卷入太多场的战争，所以只要以色列不对这一个事情进行另外一次的升级，这一个战争应该是会消停的。而且可以看得出来，很多大国也不想要卷入这一场战争，所以如果战争真的再次升级的话，也会只集中在这个中东地区。所以看起来这个战争似乎有了一些好转的迹象，但是这个股市会跟着好转起来吗？我们昨天晚上有在我们的 YouTube 会员区 post 了这一个文章，这个文章是写到之前前5次的战争对股市的影响，只要这一个战争的规模没有扩大下去的话，其实对股市的影响是有限的。可以看到前5次的战争对股市的影响大概是一个2到3个月左右，所以这2到3个月就是这一个黄金的回调时期。正所谓五穷六绝七翻身，可以知道现在这个股市的回调也是一个常年的规律。我们会在这个时候开始慢慢去选购一些优质的资产，并放进我们的长期投资组合里面。如果你对我们会员区的内容有兴趣的话，可以点击这个 Join button， 然后付款每个月30令吉。付款的方法可以有很多种，可以用 Touch and Go、Debit Card 或者 Credit Card。在会员区里面，你可以观看我们每个星期为你们制作的会员视频。上个礼拜我们有讨论这个电动车的趋势，如果你对我们会员区的视频感兴趣的话，欢迎加入我们的会员区，然后我们也会每一天分享
一家马来西亚的上市公司，让你们更了解我们马来西亚上市公司的企业。然后我们还会每一天更新我们的短期投资组合，然后每个星期跟你们更新我们长期的投资组合。如果你对我们会员区有兴趣的话，欢迎你们加入。但除了战争的影响，我们大盘就没有其他的风险了吗？错，在上个礼拜，这个美国刚刚公布他们的 CPI 以及 PPI 数据。CPI 是消费指数，然后 PPI 是生产指数。可以看到这个 CPI 反弹了近期的新高 3.5%。要知道，美国为了压制通胀，他们常年把这个利率调整在最高的位置，目的就是要让这个 CPI 的指数，也就是通常作为通胀的参考指数，降到去2%。但是最近的数据却把这个数据推到了去 3.5% 的新高。如果这个 CPI 迟迟不能压到去2%的话，我们就离降息是遥遥无期。因为如果降息的话，会把这个通胀推到去更高的位置，所以这一个其实才是大盘系统性最大的风险。而且这个通胀的反弹也导致这个美金的价值升高了不少，现在美金对马币来到了4块7毛6，前几个礼拜我们看的时候还是在4块7毛3的位置。然后这个 PPI 的表现也是非常不好，可以看到从 0.2% 反弹到了 2.1%。PPI 是生产指数，如果这个 PPI 指数走高的话，就代表这一些厂家生产东西的成本更高。当成本更高的时候，转嫁给消费者，那一个通胀指数就会逐渐的飙高。所以这个 PPI 算是一个 leading indicator。所以战争对股市的最严重的打击就在这一个情况，因为油价以及 PPI 指数的相关性高达70%，所以如果油价的走势越高的话，代表 PPI 的走势越难看，他们的数据会越来越高。当生产指数的指标越来越高的话，物价指数就会跟着走高。当物价指数走高的话，代表我们的通胀会越来越严重。当通胀越来越严重的话，美国就无法赶快的降息，所以原油的价格不可以再继续走高，因为今年牛市的底层逻辑就是认为美国会在今年的某些时候开始进行降息，所以可以看到当天美国在4月10号公布了他们糟糕的 CPI 数据之后，各国的股市都开始跳水，可以看到美国的股市是从这里 gap down 到去这里，然后马来西亚的股市也跟着跳水，从这里跌到去这边。在战争以及通胀的影响之后，很多人都认为不会再有新的风险，但是现在美国财报季正在开始，全世界最大的芯片制造商台积电刚刚公布了他们的季度业绩。虽然他们的成绩是非常好的，但是他们认为今年的这个芯片的成长可能会比预期的成长来得少。要知道，台积电与马来西亚的很多企业都息息相关，就比如我们的 Franken。台积电的管理层解释到，这是因为汽车行业的需求放缓，导致这个芯片的需求跟着减少。要知道，马来西亚有很多科技股都是帮这些大公司代工，就比如 Franken 是帮台积电代工， QES 是帮 Infineon 代工， Inari 是帮 Broadcom 代工等等。当这些大公司给出不好的指引的时候，我们就必须要非常的注意了。我们来看看一些芯片龙头老大的股价，可以看到这个英伟达在今年涨了很多之后，现在终于开始回调了18%。这些龙头老大的回调，有可能也会导致我们本地的上市公司跟着回调，就比如与英伟达息息相关的 YTL。所以我们要好好观察这一些龙头企业接下来的财报是怎样，是不是与台积电一样给出一个非常差的指引，这个是我们必须要去关注的，才可以知道科技股在未来一段时间的前景。所以说了那么多呢，我来总结一下，我们需要注意的是接下来这3点：以色列会不会对伊朗进行更大规模的攻击？第2点，油价会不会继续走高，突破90、100美元？第3，就是接下来这些美国的科技龙头会不会交出一个非常差的财报，或者给出一个非常差的指引？
这3点都是我们必须要去注意的，因为任何一点都会对接下来的股市造成结构性的风险。但是虽然现在的大盘是有风险，但我们身为一个成熟的投资者，应该 stay invested， 而不是去完全空仓或者去 time the market。回调往往是一个最好的时机，让你在全部人最恐慌的时候买到一个优质的资产，在相对比较低的位置。投资者应该好好去学习，在这一个时候怎么样去找一些优质减价了的资产来进行投资，就比如很多人常用的现金流折算法，学习计算上市公司的资产估值等等。唯有做好充分的准备，才是应对回调最好的办法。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一边，希望这一期视频有让你知道大盘为什么在最近回调那么多，然后我们必须要在接下来注意的几样事情。好了，我们下一期节目再见，拜拜。影片的最后，欢迎大家多多关注我们的 YouTube、Facebook 还有 Telegram， 我会在影片下方放入我们的连接。我们下一期见，拜拜。